我是最厉害的大野狼。有一天，一只狼刚刚吃完饭，它吃得饱饱的，一点都不感觉饿了，便决定在森林里散一会儿步。散个步，对消化很有好处。狼首先遇到一只小兔子。你好啊，漂亮的耳朵，告诉我，谁是森林里最厉害的？最厉害的当然是您，尊敬的狼先生，毫无疑问，绝对肯定的。狼非常开心，继续向前走。哈哈，这感觉棒极了。他一边说，一边深深地吸了一口新鲜空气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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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很快，狼遇到了小红帽。你穿的红色的衣服像个小樱桃，我一口就能把你吃了。告诉我，谁是森林里最厉害的？您是您，绝对是您，伟大的狼先生，我不会说假话，您是最厉害的。狼心花怒放，大声唱起了歌。哈，他跟我的想法一样，最厉害的当然是我。我就喜欢听赞美的话，听一百遍我都不会烦。接着，狼遇到了三只小猪。哟，瞧瞧瞧瞧，这不是三只小猪吗？我的天哪，你们怎么跑到这儿？太不小心了。小胖子们，谁是森林里最厉害的？厉害的、最强壮的、最帅的，都是您呀，伟大的狼先生。三只小猪异口同声地回答。哈哈，当然了，我是最强壮、最凶狠、最厉害的，我是伟大的狼，我是国王。走了没多远，狼碰上了七个小矮人。哎呦，一群又矮又胖的小家伙，你们知道森林里谁最厉害吗？当然是你呀，伟大的、尊敬的狼先生。哈哈，不用问了，全世界都是这么说的。我是森林里的老大，我是最厉害的大野狼。就在这时，狼发现了一个看起来像蛤蟆的小东西。你好，丑东西，你肯定知道谁是森林里最厉害的吧？当然知道了，我妈妈最厉害，大灰狼先生。什么？你这个傻乎乎的丑八怪，找打吗？你再回答一遍，谁是最厉害的？一遍了，我妈妈最厉害，只要谁对我不好，我妈妈就会给她颜色看看。你是谁？我就是这森林里最最温柔的一条小狼啊。